底盘异响应该怎么处理？大部分情况其实都很好处理，更换配件也非常便宜，只要咱们自己学会判断，除了工时费和配件本身费用，起码能帮你去4S店省下大几百块。老板先帮忙点个赞，我们开始往下讲。第一，咱们打方向盘时嘎吱嘎吱响，很大概率是咱们减震器上面的平面轴承故障。当我们打方向盘时，减震器的弹簧会左右转动，如果这个轴承故障被卡住了，那轴承在扭动的时候就会发出这种嘎吱嘎吱的异响，换一个平面轴承80块搞定。第二，过减速带时底盘嘎吱嘎吱响，那很大概率是平衡杆胶套破损，一般冬天异响会更严重，更换一个平衡杆胶套15块搞定。第三，汽车跑起来嗡嗡响，速度越快响声越大，这很大概率是轮心轴承磨损故障。车轮滚动都是依靠这个轴承高速旋转，当里面的滚珠损坏以后，车轮转得越快，响起来的声音也就越大，更换一个轮心轴承100块搞定。第四，车子转弯时咯噔咯噔响，这一般都是外球头损坏，直线行驶没什么关系，但只要球笼位置发生变化，破损的位置摩擦碰撞就会发生异响，更换一个外球笼120块搞定。第五，车子在稍微不平整的路面行驶，就跟打鼓一样，咚咚咚的异响，那大概率是阻尼器失去效果，也就是减震器芯已经没有了减震作用，不需要更换减震器总成，更换一个减震器芯70块搞定。第六，刹车时车轮滋滋响，那很大概率是刹车片里面卡了坚硬的异物，尽快去修理厂取出来，否则很可能会把刹车盘磨得凹凸不平。从抖音搜索汽车底盘异响发现，以上的费用只是配件的费用，不包含修车师傅的工时费，而且配件也要分车型，有的车型配件便宜，有的车型配件会比较贵。最后麻烦老板点个关注，小微汽车科普只说汽车干货。